今年的偶像练习生改名为青春有你，听上去更加有朝气有意境的，有没有？不像偶像练习生感觉有点死板。那么青春有你经过延期后一经播出就获得众多观众网友们的关注。小编看到其实很多人都说这一届的训练生们颜值不出众，可是还是有好看的花美男呢，你们有注意到吗？那么说到这一位，相信大家看过青春有你的就比较熟悉了，这段时间以来一直被热议的人物就是李问翰了。李问翰曾经是和王一博一个组合的，如今他们各自发展，显然王一博的名气更大。不过李问翰在青春有你的主题曲中担任 C 位后，人气就一直不断飙升，而且微博的粉丝也已经500多万了，很有气势，成为人气最高的那一个无疑，而且颜值也算这届青春有你里面比较出众的呢。那么这一位在青春有你里面也是可以成为颜值担当的呢，小编从第一期节目中就有注意到他，真的是那种长相很有特点的，而且属于阳光青春型质，那就是陈佑维小哥哥了。陈佑维的粉丝数在100多万，之前还因为出演大火的电视剧《延禧攻略》的五阿哥备受关注，他在剧中的表现很惊艳，虽然演技略显青涩，但胜在颜值太高，小编都被他的颜值深深吸引了呢，你有没有心动呢？哈哈，第三位就是在第一期节目中让导师蔡依林印象深刻的卡斯柏童鞋了，小编看到他表演的时候真的为之震撼，身上自带一种痞痞的帅气，而且脸上的笑容真的超级迷人，是那种很 man 的个性，好像有一种当年陈冠希的感觉呢，有没有？而且卡斯柏曾经在这就是对唱节目中获得总冠军，看来实力很不错的，虽然粉丝数只有不到30万，可是卡斯柏小哥哥还是很有个人魅力与特色的一位选手，颜值更是不用多说。那么最后一位就是拥有着优雅气质的管理小哥哥了，他的粉丝有200多万，也是青春有你中人气很高的一位选手了。管理的长相很精致，一双双眼皮大眼睛真迷人呢，他的实力也很不错，早在2014年就参加过加油好男儿，还获得了全国第六名的好成绩，这次来到青春有你颜值出众，网友纷纷表示可以出道了。那么你觉得谁的颜值高呢？欢迎留言。